真奇怪。在询问无果后，朱迪立即开始四处寻找，可他找遍了客舱的每个角落，依旧没有看见女儿的丝毫踪迹，这让朱迪彻底慌了。他急忙找到空姐帮忙寻找一个6岁的金发女孩，可空姐在了解到情况后，脸上的表情也十分怪异，因为她根本没有看见朱迪在登机时还带着一个女儿。但为了安抚朱迪，一名空姐还是通过广播让乘客帮忙留意一个6岁的金发女孩。可时间过去了很久，朱迪依旧没有收到任何关于女儿的消息，就连他们前排的乘客也表示没有看见她还带着一个女儿登机，这让朱迪瞬间有些恍惚。他急忙回到之前的座位上查看，结果发现女儿随身携带的玩具熊还留在那里，这说明她的记忆的确没有问题，唯一的可能就是女儿还在飞机上。他要求机组人员马上对飞机进行全面搜索。见女人对飞机如此熟悉，空姐瞬间被吓得后背发凉。好在朱迪及时说明自己是飞机设计师，才没有让空姐认为他是劫机的匪徒。但想要全面搜查飞机，必须得到